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由米软件官方频道，我是客服阿菲娜。今天我们继续来讲一下 TG 营销助理。我们先登录一下软件。还没有激活码的小伙伴可以联系我们客服获取激活码。登录软件之后，我们是先新增这一个分组。首先这一个是账号的分组，然后这里是代理词的分组。建立之后，就是有这个分组之后才能上传代理词，还有上传账号。我前面的视频有单独教怎么去操作这一个的，不懂的小伙伴可以看一下我往期的视频。今天来看到我们这一个群组功能，来看到批量草群。我们上一个视频有介绍了这一个采集群历史，就是采集这个群的发言消息，采集完之后就可以用来这个草群了。今天就演示一下这个草群的操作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群。我们首先是选择这个账号，勾选这个账号，然后把这个群链接添加进来。先打开这个，把你要草群的群链接添加进来，然后放到这个文本里面。然后这个你可以同时草多个群组的哈。然后我们再拿另外一个群吧，也是一些测试群。我这里就演示同时炒2个群吧，保存一下。然后就是这个剧本，我们打开，然后找到我之前这个采集的这个群消息，我们这里复制80条吧，然后粘贴到上面来。然后这里一定要带有这一个序号的。然后这里大括号，这里是这些文件，还有一些图片。我看一下图片的话，就是这一个 JPG 格式的就是图片，还有一些带这个回复功能的回复功能，譬如说我这一句话第12句话我要回复这里第5句是怎么表示呢？就是这样。一个大括号，然后5这一句话，然后就是回复这句了。然后我们保存这个，然后这个草群文件在这里，然后我们把之前采集的这个文件，这里采集的文件。我们把它复制粘贴到草群这里来。好，粘贴到这里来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加群，还有这一个休息时间，就是你大概多少秒发一条信息。一般的话我们10到20秒发一条，这样就会真实一点，就是真实模拟正常发信息的这个大概的时间，也可以再长一点，10到30秒都可以。然后就开始运行吧。然后它首先是会先加群，加完群之后再去发送这个消息。看一下，这里它加群了。然后另外一个就开始已经在发送了，2个群在发送。这里发完1条然后就第2条了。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日志看一下，一个号发完2个群之后，再下一个号再发2个群。如果你是10个群组的话，你就是一个账号发完10个，然后再去发第2句话。我这些都是一些测试号，测试了好多遍了，这里这个都被限制发言了。
这里同时草群的数量，这个是没有限制的，就是你发多少个群都可以的哈。就是你这个一个群多的话，你这个间隔时间它就会稍微再长一点了，因为它这里是先发完一个群再下一个群嘛，也不可能1秒钟同时发10个群、20个群。看到他这里发了一个表情了。这样的这一种方式的草群，就会你群主的就显示的会真实一点啊，有表情、有话术，还有一些回复功能都是有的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联系我视频下方的这个 TG 号来找到我，来测试一下这个功能怎么去操作。我们是要配合那个采集这个群历史的，因为如果你没有这个采集的话，你这个剧本你要自己去编辑，就是每一句话自己编辑，这样就会稍微麻烦一点。如果你是有专门的话术的话，你就可以自己编辑那种内容也是没问题的。好，我们这里就不等待它草群完成了，就是大概操作就是这么一个流程啊。有兴趣的联系我去测试就好了。今天的演示就到这里结束吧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